大家对我们的观感会改变，不要再觉得我们永远都是后段班的球队嘛，因为我们现在把企图心是摆在往前面走的。双旗金就以9胜21败的成绩排名倒数第二，吴俊雄暌违3年二度回国执掌兵符，接任金就主帅霸气喊话，球队本季大班锋12出11进，有1/4的球员异动可以说是砍掉重练，包括碰碰陈冠权、射手简伟如和控卫林伟汉等主力转战其他队伍，但也透过选秀补强了世大运好手黄宏汉等5位新秀，以及前 ABL 的锋线张文平，加上身高有222公分的洋将 John Ramos 补齐最后一块拼图。面对全新阵容，吴俊雄期待打出专属球风。毕竟年轻球员比较多嘛，然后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在球风上面可以比较快速嘛，然后比较犀利一点，并且带出一股有年轻人球风的一种感觉，让人家觉得说我们金九越来越不一样了。我觉得我们现在都是年轻人，然后就是偏向快攻跑轰吧，对吧？因为雄哥也有交代我们，就是我们几个年轻的就推快，然后因为我们还有一个拉莫斯在里面嘛，所以不用怕，就是尽量推快，尽量得分。对，苏玉静为少数留守金九的球员，搭配新队友充满信心。教练吴俊雄也透露球队磨合状况在预期之内。对于如何加速整合期，球评李伯伦也点出一大关键。从球队的阵容里面可以看得出来，蛮多来自于台啤，包含邱金龙或者是张龙轩，其他的球员。那这些球员其实原则上不管是天赋或者在台啤之前能上场的时间，原则上都在台啤都算是蛮受到重用。那另外一个部分就选秀进来的球员里面来讲，有蛮多来自于台师大，所以看起来这个体系上面来讲，等于是有两群已经互相熟悉的人在一起打球。那教练只要把这两群人呢，找到一个跟真正的连接点，把两群人把它变成统合起来，就应该很快就可以找到很好的效果。球队大换血是主力还是助力？这个问题没有标准答案，但凭新任主帅加上老将新秀全员一心的相处状况看来，相信很快就能找到最佳解。 YTV 新闻采访报道。